时间啦，喜欢的就看啊，马上就要收摊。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抓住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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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抢劫！抓住他！抓住他！抢劫！谢谢你啊。是你的吧？啊，是我的。看看少点什么没有。哎，真是贼不走空啊！怎么了？小子把我手机顺走了。啊！你帮我追小偷，你自己手机丢了，我赔给你。算了算了，不用你赔了。要的要的。你就是刚才街边练摊卖假首饰那个？你这都哪儿进的货呀？仿的什么品牌啊？啊？这些都是真的。是我独家手工原创的，不信你看。咱不吹牛行吗？你这有注册商标吗？我说了要赔你手机的，你告诉我一下你的银行卡账号。好，我这个人最不爱欠人情了，都拿走吧，作为赔偿。得了，自己留着玩吧。喂，你拿着吧，你拿着吧，你拿着吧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这些不是普通的饰品，样样都是孤品，你回去送女朋友嘛。你这人是不是很喜欢被人家追啊？本姑娘我还没有追过，哎，你等等我。